3号早上7点多，大楼外穿短版上衣搭配短裤的陈姓死者，他一边讲电话露出笑容，心情很不错。接着站在机车前打开视讯聊天，走回租屋处，这是他遇害前的最后身影。8号落网后，检调查出整起案情全因为嫌犯怀疑女友和客人搞暧昧，两人发生争执，一气之下徒手勒住女友脖子，发现她还有气息，再度紧勒，确定对方死亡后，又陪双胞胎儿子5到6个小时喂他们吃东西，觉得小孩以后没妈妈，竟然一不做二不休，把孩童丢进洗衣机，再塞棉被闷死。陈洪家上诉后，2审仍判死刑，没想到上诉高等法院遭发回更审，即便被害家属跟检察官请求判死，法官却仍认为他不算100%不可教化，硬是逆转改判无期徒刑。